再来，北方公平，八重平方，北方公平，八重平方。我们是来自彰化溪洲乡赤仔埤镇的受影响的居民，今天主要是因为中科四期的饮水，它要取到农业用水，现场在溪洲乡的施工地点也已经开始在试挖，而且因为回填不死的原因，大雨过后让整个试挖的地方产生凹陷，那在地的居民已经受伤。用科治水，高价稳气。用科治水，高价稳气。老 JK 在90年代的时候盖了集集蓝河堰，集集蓝河堰的是要上主要的是要上水去给卖寮的六亲，那因为要送水，就是农田水利会也有卖水去给六亲，造使我们这个整个浊水溪沿线，包括我们这条百年水圳七拉米准的水，现在长期以来都是来四天停六天，所以咱农民的田就是六天无水准的灌溉水圳，已经是严重的农业用水不足。那现在中科四期没有厂商有强烈的进驻意愿，环评有争议，根本就不应该动工。环保那个浊科会却花了22亿的工程经费，88这样子的一个工程，让彰化农田水利会贱卖农业用水要去给中科，所以这个工程你可以看得到，它的工程就是说，它从我们彰化县溪洲乡的大庄这边取水，从水源头截水，把24公里的堤防挖掉，埋设长达24公里的管线，还有一个14公顷的巨大的沉沙池，然后还要把这些浊水流水溪要灌溉沿线18550公顷的农田，甚至不止，他要把这些水然后贱卖给中科。我们都是青天，我们都是青天。依照开发行为应实施环境影响评估认定细则认定标准的第10条，只要挖填土方超过10公顷以上，就应该要办理环境影响评估。今天水利会，彰化县农田水利会跟中科，他们没有办环评就已经开始施工，那之前下个大雨，这个工程挖过的地方就崩下去，这个对当地的居民造成的是很大很大的危害，这是违法的。所以今天我们来做公民告知，要告诉环保署，请你本于主管机关的权责，我们同步也会递到彰化县政府，请这两个单位本于主管机关的权责，在他还没有做环评前，应该要命这个违法的工程马上停工。如果确定他是因环评而未环评的话，就是依环评法22条去处理，那么会有罚款的这个部分，然后同时呢，要由这个主管机关，请目的事业主管命开发单位停工，停止开发。是不是非得要从他们到今天来，然后我们告诉他们民众，就是民众是？对，因为在环评法有一个公民诉讼的这样的管道嘛。那不能说在那个报纸上面怎么写呢？这种，所以他必须要把那个他觉得在环保署有哪些是未依法执行的事情，在公民告知里面讲清楚。那我们会根据他的这个公民告知的这个部分主点去做查证，然后再来处理。彰化农田水利会在礼拜 2把我们农民找去开了一个说明会，说他不用办环评，因为调度农业用水工程，他依照这个开发行为应实施环境影响评估细目及范围认定标准第12条、第13条，说他的面积没有到100公顷，每秒的这个流水量没有超过2公尺，可是他却不敢说，他光是沉沙池、滞洪池，还有挖的土石方量就超过10公顷，他只敢说对他有利的法条，不敢说他据以应该要办理环评的法条。我们觉得这样的行为是很过分的，希望这些主管机关能够秉公处理，保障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彰化农田水利会说，他们卖的水只占全彰化县农田水利会水权的3%而已，3%啦，恭喜叔叔啊，好温美姐叔叔啊，不要紧啦。问题是伊用的分母是全彰化县的农田水利会的水权，可是你要问的是说，你卖的这个水是占这条七拉米准的水圳的水的比例是多少？这六天的中间就
水稻是拢达用要达工爱爱用水的啦。啊，若是蔬菜，是迄六工嘛半多哦，一两工嘛是爱嘛爱用水。芭乐嘛安哦，拢迄拢是爱水的。啊，你即马若过这条用了，反正后日应该长八工。啊，八工你要靠讲咱的井水，大家拢抽了嘛抽无水，真有诶目睭就抽无啊啦。阮有甲要求讲，你应该你无你嘛来说明看卖，结果因是拢安那讲，啊，我著甲你保证有水啦。所以伊无保证讲会有后水。啊，保证伊爱讲理由毋得着，无啦。啊，咱就是要甲问讲，啊你迄落结果是讲，无啦，恁敢毋听我？恁敢毋听我？我嘛唔爱听恁讲啊，伊话咧就走。所以迄是种烟的就对啦，是对农民种弱势，伊无咧惊这农民。既然这这农民会过来甲食。嘛是足辛苦，啊嘛是都摕袂到什么保证的物件好看，对无？啊，所以今日大家拢要报台，嘛是挂时间，对家起来啊。系啊。啊，无法度啊。其实专科四期的环评结论虽然已经通过，但是这个环评审查结论问题重重。现在针对这个环评审查结论的撤销诉讼，目前也正在细数当中。其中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允许调拨农业用水以及盖在严重的地层下陷区。调拨农业用水每天6.65万吨，可是等一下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大区轮灌表，就像我们农民刚才讲的，他们常年来都是公事停留，用水是严重的不足。依照水利法第18条，农业用水有优先权。优先权的意思很简单，就是有优先权的人他够了，他被满足了，你才可以把水给下一个顺位的人用。今天农民有被满足吗？今天农业用水公事停六，怎么可能有被满足？在这样的情况下，怎么还可以再把农业用水调拨给工业使用呢？不要说是调6.65万吨，实际上取8万吨了，就算只调1吨也是不可以的。环评的这个部分就是刚刚讲的，可不可以调用农业用水，当时是依照他们三方的签约嘛，中科管理局、农田水利会跟这个彰化县政府三方的签约。那同时用水的部分是经济部水利署在主管，那经济部水利署的用水计划也同意他做这样的调拨，所以环评委员是基于这样子一个理由，所以同意在中期之前，中期的时候他可以调拨每天6.65万吨。因为环评的审查是一个平台，这个平台里头呢，相关主管机关来可以来表示意见。现在环评法的规定就是，公民诉讼的程序就是你先做公民告知，给2个月，那2个月他没有回应，才可以提公民诉讼，也才可以提停止执行。另外，其实我知道水面其实还蛮重视舆情的，就是每天都会简报，然后针对大家就是有什么样的问题会做回应。所以当初他们提出来这些问题的时候，环保署认为说他们提出来问题，其实署里面觉得不需要回应或不需要任何的处理。就是至少那时候其实就可以做一个查明的动作，而不一定要等到公民告知进行才能做查明的动作。这个部分因为当时我们认为它是在环评法里面已经有办过的这个部分，6.65万吨。那他今天提出来的就是他另外提到说，他有这个土石采取超过多少啦等等的这一些的，他所叙述的违反环评法的情势，那这个部分是必须要再去做查证的。所以当初我们在通过环评的时候，其实不晓得中科要施做这个工程。中科在环说书里面有画出他的路线，有画出他的路线，所以这个部分我刚刚讲的就是到底这样子的这个部分是不是足够要去做再进一步的查证。有画出路线是代表他们已经有告知说他们这次工程是做的范围跟路线，这个就是要查证的事情。